信众手持清香虔诚祝祷，制作超过百年历史的清水紫云岩，主要是供奉观音菩萨。庄严肃穆的神坛大厅，常年来总是香火鼎盛，也是当地重要的信仰中心。新春过年期间，总少不了到庙宇祈福拜拜，不过周边的美食景点也是不能错过的。接下来就跟着我们的脚步，一起出发寻找吧。Go！ 本源算是这里最多人点的哈。嗯，是。好，那帮我舀一杯好不好？本源就好。哎。第一站不能错过的就是庙口前的超人气粉圆冰，一颗颗宛如宝石般闪闪发亮的粉圆，以及 Q 弹可口的烘桂和绿豆等配料，全都加到冰凉的糖水里头，浓浓的古早味也让许多在地人和游客一吃就上瘾。来这里最喜欢吃什么？就那个粉圆啊。粉圆啊。对呀对呀。那它吃起来感觉怎么样？ QQ 的啊。粉圆很 Q 甜，很 Q 甜啊，嗯，很有嚼劲。接下来就带大家一起来走只有清水人才知道的在地古道。走进这条狭长的清水老巷里，古宅建筑、砖瓦楼墙，随处都能看见岁月所遗留下的痕迹，怀旧的风情也让人忍不住停下脚步细细感受。而提到清水代表性美食，当然少不了在地的手工面线，靠着细滑带劲的好滋味，让老饕们是难以忘怀。因为天然的手工拉的面线，在阳光曝晒之下，加上有盐巴的延展性，所以超 Q 特弹。而这碗淋上独门酱料的清水米糕，阵阵香味扑鼻，业者还特别加上耳瓜，为米糕增添些许鲜味，也成为游客来到清水必吃的小吃之一。我们的米糕的话，主要是里面有一只耳瓜。就是你们如果在吃米糕的最下面那一层，就会看到一只很像藕瓜的东西，那是我们的特色。因为其他家店的话是找不到这样东西的。嗯，那藕瓜吃起来它有海鲜味啊。对，那你看米糕里面有海鲜，然后又有肉，算蛮象征海味。吃完米糕、面线、粉圆冰之后，来到清水一定不能错过高美湿地啦！一起走走、散步、欣赏美景吧。徐徐的海风吹来，搭配夕阳余晖，高美湿地的日落美景吸引不少游客驻足拍照，感受大自然的美丽奥妙，让一整年忙碌的心灵都能获得沉淀。记者王胜炫、陈柏翰台中采访报道。